今天要来兄弟对决5只炸全鸡挑战，淋上黑色的神秘酱汁，到底谁能获得最后胜利呢 ？Hello， 大家吃饭了吗？我们是吃饭兄弟艾伦、艾里斯，今天要来兄弟对决炸全鸡挑战啦！30分钟之内吃完5只炸全鸡，成功的话可以免单，另外再送你10张甜甜圈兑换券，以及10张的甜甜圈买1送1优惠券。失败的话也只要付999。5只炸全鸡999，很可以啊！不挑战来享用也是不错的选择。影片开始前，欢迎订阅吃饭兄弟频道。如果想要知道更多的生活动态及讯息，欢迎 follow 我们的 IG 或 FB 哦。现在肚子有点饿了，那我们就准备吃饭啦 ！Go！ 接着来看炸全鸡的制作过程吧。先完成了第1次的果粉酥炸，将休息好的炸鸡放回油锅内2次酥炸。他们选择6周大的春鸡作为炸全鸡的食材。听一下这疗愈的声音。翻动炸鸡，让它受热均匀。回炸8分钟的时间就可以出炉喽。撒上胡椒粉提味。接着要把炸全鸡串成一串，串满5只炸全鸡就完成啦！哇，看这金黄酥脆的炸全鸡，迫不及待想要开吃了。准备好要上菜喽！淋上黑色神秘酱汁，它的颜色来自于竹炭粉，用柴鱼跟酱油熬煮出来的酱汁，吃起来甜甜咸咸的。举起来感受一下它的重量跟魅力。好了，餐点上齐了。第一次看这么壮观，有10只的炸全鸡在我们前面，它是小只的炸全鸡，超级期待。很好奇那个味道，黑色的蜜汁酱，主厨秘密的配方，黑色的秘制酱汁，等一下就会知道它的味道到底怎么样。这个挑战难度是在你要在短时间内要快速的去骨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准备要来吃的炸全鸡套餐啦 ！Go！ Yeah， FBA Dining。BF 对，好。BF Dining 挑战3、2、1 ，Go！ 我不知道怎么吃耶。对啊，我吃啊。先这样吃。哇，哦，酥脆。这样吃有点难吃。对啊。这一次的挑战，我觉得比较难的会是在处理骨头的部分。所以一开始我就会目标先把鸡胸肉跟它的腿肉吃掉，像鸡翅这种比较复杂的东西，就把它放在最后。挑战策略主要是先把鸡翅先吃完，最后再花时间吃鸡胸跟鸡腿的部分。大约1分半的时间，艾里斯首先吃完第1只炸全鸡，艾伦花了比较多时间在处理鸡翅。哦，这是他们选用的鸡是春鸡，所以吃起来它基本上肉质是比较细致一些的，配上它酥脆的外皮、黑色的秘密酱汁、浓郁的酱油香，吃起来其实是非常过瘾的。开赛2分半钟，艾里斯拿出可乐搭配炸鸡一起吃。黑色酱汁恐怖的地方是，它会吃得让你满嘴都是。艾里斯的吃法比较豪迈，抢速度为优先，没在怕神秘的酱汁。艾伦比较小心地啃食着炸鸡，追赶艾里斯的进度。时间来到4分20秒。秘制黑酱里面用柴鱼还有酱油，所以这2个的味道非常重。
这边可以看到爱丽丝被黑色神秘酱汁袭击的结果，非常恐怖。艾伦依照自己的节奏吃着炸鸡。目前两人各完食一只炸全鸡，爱丽丝的进度稍微领先。炸全鸡需要一只一只去骨，非常的花时间，考验挑战者的耐心及毅力。好，再来看香菜酱。哦，香菜味超浓的，但是吃起来很清爽。时间6分10秒，爱丽丝完食2只炸全鸡。艾伦也完食2只炸全鸡了。没有把鸡翅放最后。我的进度很落后。是啊，因为它整只大全鸡拿去炸，所以整体来说它的炸鸡非常 juicy。口感的部分是鸡胸肉会稍微比较干一点，但是可以搭配酱汁吃会比较顺利。爱丽丝完食了大约3只的炸全鸡。10分钟了，时间只剩20分钟，有点赶，加油！这一次一样，还是选择了纯吃茶跟可乐当做秘密武器。艾伦先吃相对较油腻的炸鸡皮。搭配的饮料、奶茶、可乐转换口味，这种快，好像超快。没有鸡翅都没吃。时间过了一半，你剩下10只鸡翅对吗？那我剩2/3鸡再加8只鸡翅。我进度好快。我的话剩下再完整大概2只鸡吧。哦，应该差不多。有点赶，这样。艾伦拿出他的秘密武器——奶茶。对，奶茶有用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的口味改变了。像你的手就是要一直不停地剥肉下来，对不对？会花很多时间处理骨头。剩下最后10分钟，两人都进入到最后收尾的阶段。艾伦到底能不能后来居上呢？奶茶你没用啊？用。那个怎么超车啊我没有超车吧？ ？EBS 快啊！对啊，没有我不能让爱丽丝赢。
还剩最后7分半。我喝。目前剩4只半的鸡翅，哦，我剩下一些骨头跟碎肉。倒数5分钟，最后4分半。好，最后一只鸡翅，灌。就碎了是吧？应该可以吧？然后看它判定，我这样可以是，那我吃的时间是28分10秒，加油！艾伦还剩1分26秒。对啊，他吃炸鸡都超干净。稍微整理一下。哦，对。OK， 好了，我们挑战结束啦。刚才时间我大概是29分，大概40-50秒压线，有点惊险。稍微快一点，我是28分多。恭喜这次兄弟对决爱丽丝获胜啦！顺利的干杯。OK， 赢家时刻到啦！恭喜啦！没错，这个是他们的薯条，外加刚刚剩下来的酱，我们把它打包回去，不要浪费。香柠芥末酱。哇，那个好酥脆的声音。芥末带了蛮重的柠檬香，香菜酸奶酱。我超喜欢这个，因为我本身喜欢吃香菜，而且它香菜像是新鲜打出来的，外加酸奶，那个酸的味道非常大。好吧，那这个你就慢慢享用吧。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欢迎帮我们按个赞。我是吃饭兄弟艾伦、爱丽丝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